哭什么？谁哭啊？先擦还来得及。你把我们都吓坏了，一直说胡话，一会儿喊打，一会儿喊杀，不知道的以为你是山大王呢。哥，干嘛？哎，别，你乖一点。你这是发烧了，受了外伤，被冰水一激，热毒全出来了。我跟爹爹轮着班照看你。大夫说了，能不能好，这几天很关键。不说这些了，哎，我给你讲个笑话。有一个人，他这辈子做了好多好事儿，他死了之后呢，见到阎王，阎王爷就跟他说：“你可以自己选一个人家投胎，随便挑。”于是他说：“我想选一家家财万贯、无父无母、娇妻美妾，一辈子平安吉祥，最后得享高寿。”阎王爷就说：“哎，老兄。”要有这样的地方，我就去了。你来当阎王好不好？不好笑是不是？若有来生，我想像你一样跑马吧，不读书。怎么突然说这个呀？你死不了。是吗？嗯。你看你，自己夸自己是大男人，结果怕死怕的要命。哎，我常年跟着我爹东跑西颠，在悬崖上睡过觉，在草原上遇过狼群，我都没怕过。就开始怕了一点，后面我就不怕了。我如果真死了，有你们哭，有你们埋，我不怕。让那姓古的死了算了，俺惹了麻烦还手啊！我流放的罪犯带在身边，那是要抄家砍头的。您说您怎么那么糊涂呢？要我说，咱到了山海关，找个村子，找户人家啊，给人家点钱，让人家照顾他。那至于他能不能活，和咱没关系。他现在啊，病得这么重，离开咱们，死路一条。那为什么非得带他走呢？你火气怎么这么大呀？黑子，啊，
我老了，你以后召集弟兄们继续跑马帮，记住我一句话：天大地大，不如人的命大。上天有好生之德，就算撞上一个生人，能帮还是要帮的，更何况他与我们有恩呢。你要是怕了，你先走吧。老天爷真是帮忙了，热毒啊，居然给降下去了。来，真成吃糊的了，喝口粥都费劲。打上初愈啊，慢慢就好起来了。大难不死，必后福啊！四爷，我顾平原这条命是你救回来的，我一辈子念你的恩，不知道将来有没有机会可以报答。哎，讲什么报答不报答的？我长此走了一辈子江湖，这是最后一次，能把你救活，算是圆满了。常姑娘们，这几日我迷迷糊糊的，每次醒来看到他，不是在煎药，就是在打水洗手间。我这一条贱命，还能有这种福报，我想好好谢谢他。不说他了，说说你吧，今后有什么打算？我不知道。乡里的那些人都知道我被革了功名，被流放了。我怕我猛地这么一回去，会惊动官府。你就跟我一起回平遥吧。我怕不妥。好了，就听我的吧。你家里还有什么人？有个老娘，还有弟弟，还有个白老师。还有个老师。白老师对我很好的，他还把他的亲生女儿许配给我。郭兄弟，你不是说你未曾婚配吗？啊，我说我还没成亲，本来约定的等大考完之后再说亲事，也不知道他们现在怎么样了。
你好好歇着，少说话，伤气。干什么去啊？送药。你坐那儿，爹有话跟你说。孩子，从今以后，照顾古先生的事儿，你不用管了。行，我去把药锅洗了，也不用再找大夫，把他往街上一扔，还省房钱。净说屁话，坐下。不是你想让他活吗？提着脑袋一路带着他。我说的是你。人过去，心不能过去。这些天你没日没夜的照顾他，爹都看在眼里。我提醒你，你还是个姑娘，还没找婆家呢。我老了，也跑不动了。以后啊，你得踏踏实实的嫁人。我也没有儿子，只能守着你过。你总不能嫁一个流放的犯人。爹，我救他不是因为我要嫁他，是因为古大哥是好人，也帮过我们。我不能眼睁睁就看着他这么死掉。你莫说他是流放的犯人，他就算是妖魔鬼怪，今儿我也要救。烫着。快到家了啊！都打起精神来！你看，那就是雁门关，说书先生讲的。金刀杨老令公带着7狼8虎镇守在此，要不是双龙会在那奸臣潘仁美所骗，何至于把一位盖世的英雄逼得撞死在这山上？我真后悔。人家被撞死，你后悔什么呀？我常年跟着我爹东跑西颠，我总抱怨他，听书只能听一半，不管多么牵肠挂肚，非走不可。再回来，要么换了一个说书先生，要么换了一套书。只有那年下大雨，马队走不了了，我完整的听了一部《杨家将》，只可惜我喜欢的人全死了。但现在想想，倒也是，好日子难得。你看，像我爹，这几日这么高兴，还有你陪在我身边说笑。这么好的日子，不知道将来想起来，会不会也特别难过？你当我瞎讲吧，我爹总说我爱胡思乱想，没个正经。我觉得你说的挺好的。古人常说，努力爱春华，莫忘欢乐时。人这辈子快乐的时候本身就没有多少。下次你爹再跑马帮，我想跟着学学做生意。我爹说了，你是读书人，是要考状元做大官，经商是建业。我还考状元呢，我都被人革了功名了，这辈子都没有当读书人的资格了。天底下士农工商，但谁说商人就不如读书人？哎，你说如果我求求你爹，让他收我为徒，教我做生意，他能答应吗？我爹必然十分欢喜。他若不教你，我可以教你。嗯。哎，古大哥，我问你个事儿。你想？你千里迢迢逃出来，就是为了跟我爹学做生意？我若说是，那便是骗你。实在是，我经历的这些劫难吧，都太过古怪，到现在也想不明白原因。但这辈子，就算是豁出命去，我也得搞清楚。什么？在我儿时，我爹外出会试，结果一去不复返。待到我要去京城会试之前，老娘再三叮嘱，无论如何都要找一找我爹的下落。
我去到京城四处寻访未果，之后便在考场里出了事。我总觉得后头有一只手，一只看不见的手，在向我父子痛下杀招。至于中间的是是非非究竟是如何，我若不逃出来，一直在宁古塔，我想破了脑袋也没用。那你要到哪里查出真相？开始只想着先逃出来再说，如今真成了流犯，天下之大却无处可逃，真是进也不是，退也不是。古大哥，你是好人，天下有路，天下人走，你不妨委身在此，学学生意，等到朝廷大赦，再动身也不迟，何必长吁短叹呢？你说的对，我是古族人的酸气又冒出来。准备下山。咱们快到家了。死车不见了，四爷，搁哪放哪了？发财发财！哟，回来了啊，黑子哥。四爷好啊！好好好！哎呦，拜个早年啊，四爷，四爷发财！四爷发财，四爷发财啊！发财发财！四爷，恭喜发财！哎，曹四爷回来了。哎，啊，四爷，有些子怎么见俩？哎，你没见过银子啊？好家伙，这银山，这不得上千斤重啊！怪不得叫祭祀贼呢，这天底下谁搬得走啊？这就是王天贵的票号，平遥城里第一不仁不义的东西。若不是他，我爹何至于到冰天雪地的关外去受罪？走。四爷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我爹前年就不打算往外跑了，买了一个房子，包了官家的2亩盐田。这王天贵不知道听谁讲，说我家那套宅子盖在平遥县城的龙头上，最是发达。他几次想买，我爹不肯卖，他就唆使那李赖子到官府里去告。县太老爷也被他给买通了，案子挂起来不审，还封了盐田，说结案之前不许出言，差点没把我们家给憋死。呀，常老四回来了。昨天4辆盐车先回来的，老家伙刚过去。刚才这马队里边，我看着有一个年轻的后生，眼生的很呐，去查查。古兄弟，看看我这套宅子呀，是平遥城里啊最好的4房，风水好，聚气。好好露一手啊！这是花厅，走，我带你进去看看。古兄弟，这就是后院。哟，四爷啊，您快尝尝这刚拆封的老酒呀！好酒。来，闻闻。我们山西人生了闺女啊，就把50斤的酒埋起来，等她出嫁的时候，挖出来喝就叫女儿红，儿子叫状元红。我这几坛酒啊，可是平遥顶尖的酒坊里酿出来的尖红，晚上好喝。晚上给我喝倒。好嘞，四爷，谢四爷。哎呦，来，学弟吧。这就是后院，这是正房坎位啊，男主人住的。这边是西厢房，玉儿住的地方。这东边呢，升旗位、喝茶、活动的地方。黑子，啊，烟交了吗？放心吧，钱都结完拿回来了。赶紧把红包包好，明天一早啊，大伙儿要回家过年了。劳齿加一，每个人呀多分1成。但我怕还不够还王天贵票号的钱。有人在就有钱在，
大伙跟着咱们冰天雪地担惊受怕了这么久，咱们自己少点，没事。走。哎，你别拦着我！程老头在不在？我告诉你，让他赶紧出来，把盐田还我。怎么回事？四爷是李赖子和王天贵那票号的管家，我这就给他们打出去。哎，马上就过年了，哪有把人赶出去的道理？柯西长，把人请进来。行。四爷，您辛苦了。来前就听说了您在关外的事儿办得顺利，给您道罚了。好，感谢祥问。总算年前赶回来了。今天晚上犒劳一下兄弟们，咱们有天大的事儿，此时就不必提了吧。衙门都封印了。过了上元节，我会让黑子到票号把账消了。还有什么要请教的，一并说了吧。哟，不敢。您是老前辈了，有事您吩咐一声，我随时上府上为您效劳啊。程老头，你偷我们祖上的2亩盐田，什么时候还呢？老官司扔了，我跟你说话呢。你说那2亩盐田是你家的？对呀，就是我家的，我祖上的，我老祖宗的，明代就归我。你是偷的，你是抢的。哎，你小子笑什么呢？哦，我笑，老兄你够聪明的，这2亩盐田真是你家的？难道我李赖子还能骗人不成？那四爷这2亩盐田是跟谁买的？官府啊。那如此说来，就算是要还，也是四爷还给官府，你再找官府要，这才是正办。谁裤裆破了，把你给露出来了？要你管什么闲事儿啊？你说，如果现在有个姓朱的人跑出来，说这天底下都是他家的，那万岁爷是给还是不给？你口口声声讨要明朝的祖产，对前朝如此追捧，四爷，我看此人像个反贼。谁是反贼？你胆子好大呀！你这是要把天地调回来呀？四爷，咱们写个禀帖送到县太爷那儿去，办他个御案，给他押解进京，到了菜市口活剐了他。不是，你胡说！我怎么就被活剐了？官府发卖的东西，你竟然跳出来打官司，说人家偷你的、抢你的，这就等于说人家官府是贼呀！好家伙，你这一下可把大清入关定鼎以来所有的皇帝都给骂了进去啊！剐你剐谁？不，这里面藏这么大事儿啊！王天贵他这是坑我呀！莫要胡信，这和我们东家有什么关系啊？不是，你叫我帮个忙，就给我几个小钱，就送我去活剐了？啊！你们这帮丧良心的，这是等着，这事儿没完。哼，这种反贼，县太爷还要给他撑腰。过了上元节啊，我看啊，还是写个状子，好好问问。这位小哥，还未请教您是？我常侍远房的侄子，这次关外啊，他入守，我把他带回来以后，家里的事他要多管一些。先生听着不像本地人呀，倒有点像淮阳那边的口音。是啊，我是徽州人，读书不成，跟着四爷学做生意，还请指教。好说，好说。我今儿来呀，就是为了这份约。票号的规矩，四爷都知道。银子是铁门槛，人是馒头馅儿，管他过年不过年的，该还的，到日子就得还。我前脚刚到，你后脚就来要债。阎王收人都没有这么急的。今天黑子已经把账算完了，
现银子就摆在那儿，你让王天贵自己赶着车来捞。我要跟弟兄们去喝酒去了。哎，四爷，四爷，四爷，等会儿。四爷呀，您好好看看，这钱呐不够。差多少？年后我再跑2趟，你们继续便是。你这个时候给我添堵，好玩吗？哎呀，四爷，我哪敢给您添堵呀？您好好看看，这约上写着，头年10月，在衙门立的县尊大人做的担保是5分利，利上滚利。还有呢，若本年内未能还清，则将房屋抵押于我东家。就是差1丝1毫，那也是未结清啊。四爷，我来呀，就跟您讨2字儿。您要说成，我明天找人替您腾房子。我们东家呀，想在这过年了。您要说不成，我马上回去。明天县尊大人会发令签，派人封门。您看我回去怎么跟东家回话呢？啊，这冰天雪地，又是年关，你让我住哪里？住街上吗？哎呦，四爷，我也没法帮您想主意呀。急什么呢？时候还没到呢。时候怎么没到啊？上面写的呀，于本年之内。明天才是大年30，初1之前都算本年。那又怎样啊？店铺上板，衙门封印，难道你阿金尿银能拿出来？非得年30把你轰到街上，你才高兴啊？约就是这么立的，白纸黑字就是这么写的。管家，你照做便是，请回吧。你好，好，我就再让你们喘1天气儿，我倒看看这银子怎么从天上掉下来。我是不中用啊，着了王天贵的道，我真是糊涂蛋。这世上怕是没有比我再笨的人了。四爷，现在不是自责的时候，咱们商量商量。这还有什么好商量的？哪儿来的什么远房侄子？他常老四家也是人丁稀薄，从来就没听说过什么后生。这常老头啊，忙不迭的解释，这一看心里就有鬼啊。他说这个后生认识去关外的道，带着他学做生意。我看这个人呀，说读书人不是读书人，说商人嘛也不像商人，7分文气，3分痞气，口音是淮阳一带的。不过要查出来尚需时日。再查清楚吧。反正呢，谁敢坏我的事儿，我就把这些妖怪打回原形。年前，弟兄们能平平安安的回来啊！干一个！敬四爷，我们来敬一杯，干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干，哎，好，啊，没事，好。爹，你省着点喝呀！你跟大家伙抢什么呢？没事。黑子，来，敬弟兄们一圈，来倒上。来，弟兄们，四爷过来敬酒了，兄弟们，来敬酒啊！看吧，年年如此，今儿一定要喝个烂醉。跟了我大半辈子。往年喝醉是因为高兴，
今年是我的只怕会醉得早一些。子侄辈后来跟上来的，跑马帮。怎么？王天贵的管家刚才带着份檄文过来，要四爷腾地方。这辈子能有你们不是给他钱了吗？还欠了718两。我把爹拉回来，借酒浇愁有什么用？哎，你坐。继续出门。是，你有办法？老掌柜，身体结实。那你去添什么乱？咱们一起干了！你看，四爷但凡有招，何至于把自己喝的那么多？劳累各位弟兄了，我先干为敬。来，咱们一起干了！哎，黑子，来，再来杯。年30被人从家里赶出来，我明一早想个办法弄个房子，让爹别太难过。谷大哥，对不起你啊！我的命都是你们救的，你莫急啊，我再想想办法。那要是没办法呢？那就睡大街呗。我都出了宁国塔了，对我来说哪儿都是好地方。啊，好酒要喝好，兄弟们，你们喝啊！我扶你睡会儿，喝好。我没喝多。过去。哎，你别哭哭啼啼的，你这样我怎么想办法？那我去别处。不是这个意思。你陪我出去走走，透透气，你也带我见识见识。走吧。下月到了。你什么时候跟着四爷一起跑马帮的？大概比这个小一点，3、4岁。我娘走得早，我是在马车里摇摇晃晃长大的。哎，真好。我小时候就在乡里念书，第一次出远门就是去省城考举，然后呢，就是去京城考进士，
再然后就是去宁古塔，真想和你一样到处去走走。在外面跑久了，就特别想在家里待着。我爹也说了，他早晚要把鞭子收了，车队卖了，在家好好养老。你们那儿经常下雪吗？很少的。我家是茶农，那边有片茶山。要是有朝一日可以回去的话，我一定请你喝我们徽州最好的茶。好倒是好，我就怕我没那个福气。哎，你当我瞎说？谷大哥，你吉人天相，一定能回去的。我肯定吉人天相，蒙你们一家子照顾，我才能活到今日。你放心，房子的事也会逢凶化吉的。哎，让开点！可去草原那马文，我也还要请马帮送一趟药。哪一个有医院来的？早就听闻平遥城富甲一方，这么晚了还有这么多做生意的。平遥城就是这样的，都是马帮多、票号多、当铺多，小孩子只要不是读书的料，就早早被送去学做生意。可惜我不是男孩，不然我也可以帮我爹做生意。可去草原那马文，我也还要请马帮送一趟药。哪一个有医院来的？来，让一下，让一下。常姑娘，起开，别等着。我想到一个办法，可以解眼下的困局，你要不要走？那几个王爷打起来了，听说是抢草场，专门派人过来买药。我这先给了应当，明天就要走。明天就是我坑去，我的伙计不干呀。说的对的，这兵荒马乱的，到了那边咱连句话都不会说。就是，我谢谢你啊。您是？我是常四爷的女儿。哦。那正兴四爷的，他来了吗？他跟伙计们在一起喝酒呢。我是四爷的族侄，四爷让我带句话，这单生意啊，他接了。四爷真是英雄了得呀！我操，他是真的敢去呀！哎，来，这件事情不好说笑。我没有说笑。你知道可哪啊？这个季节往西走啊，得过河水沼，翻多着山。那山高的呀，连鸟都飞不过个。今天请了这么多马帮的人，没人敢接手啊。我应付应付，让那个蒙古人明天再去别的地方碰运气。哎，你不相信我能做得了四爷的主？直头请。来。六子，你去把马厩扫扫，尤其那边扫干净点啊！天亮把草料加足了。哦好，曾师傅，你检查检查马掌，喊个兄弟给你搭把手。哦。您好好看看，这约上写着，若本年内未能还清，则将房屋抵押于我东家。差多少？还差718两。爹，你醒了啊？这银子从哪儿来的？诸位，有一件事情必须要和大家说一声。
四爷这房子还差着银子呢，今日若再交不齐，就要被王天贵收了去，四爷他们全家就要睡大街。这是咋？我擅自做主，接了一趟去科尔沁草原送药材的活。二位请坐。你谈风呢？随机应变吧。你们好好谈。范龙是吧？我来和你谈，只要我能答应的条件，常四爷也一定的。常四爷我认识的嘛，以前经常跑蒙西的嘛。我们王爷也认识他，好得很。来，喝酒。哎，好汉子，好酒量嘛。来，来，哎，所有的这个汉商呢，都是我接待，以后就把我当自家兄弟。行啊，承蒙照顾了，还不知道你们到底送什么药啊？爹，你倒是说句话呀！你怎么只转圈不吭声啊？这就是你给爹出的主意？不是我，是古大哥，他要没跑过马帮，他就是个书生，你怎么能答应他呢？不答应，难不成今天晚上半夜你我被轰出去啊？哪儿变那么多银子？我没去过西蒙，我也不了解那里，但是我们老家有句话，叫千里万里行，则必至。意思是，不管多远的路，只要迈出脚去，就一定能走得到。这银子烫手，科尔沁那边在打仗，那去不得。不是您说的吗？富贵险中求。骗我！他对生意一点都不懂，怎么能谈下这个生意啊？我教的。不行，最多60天。这个夏天的时候跟我爹走，最少也要2个半月。对呀，那还是夏天呢。这回风雪交加，又要翻多折山，又要过黑水沼，路上连个客店都寻不到，我看够呛。这个话是什么意思？这个时间是王爷定的嘛？莫说王爷了，老天爷要求的又能怎么样？我们毕竟不是神仙。你再找别人吧。走了。哎，老兄弟，老兄弟，不是谈生意，生意是要谈的嘛。坐。你既然都喝了蒙古人的酒，那就是蒙古人的兄弟。这个事情早点谈下来，我早点回去交差，是不是？时间上的事情，最多再宽限你们10天。你们走得快一些，这个马帮的脚力费我给的高一些就好了。这个，那既然脚力费能给的高一些，我想老天爷也应该赏脸一些。天热之前这个药如果是送不到的话，我们仗打输了，操场、女人都没了，到时候王爷一定会砍我的脑袋的。也就是说，你的脑袋能不能保得住，就得看我们跑得快不快了。是这样啊，现在那些伙计估计很难答应，毕竟是大过年的，谁也不希望把自己的命搁在外头。除非，在他们走之前，先给上一笔安家费，让他们心里踏实了。而这笔钱还得你先出。老兄弟，你这个谈法不规矩。不规矩？
不规矩。你要是都死了，你上哪儿去说规矩？我告诉你什么是规矩，把药尽快送到。你那边的人没事，我这边的人没事，先把自己的脑袋给保住了。你挣再多的钱才有命花，这就是天底下最大的规矩。你们两个挺能谈。交利钱交2成，我跟你去。对呀嘛，反正也没成亲，挣了钱娶媳妇儿呀。笑什么笑啊？这事儿要定也是四爷定，有你们说话的份儿吗？四爷，四爷，顾先生定和我定是一样的。常四今儿啊，遇到难处了，就一句话，大伙儿帮不帮我，我都感激。江湖讲究，胳膊上跑马，吐唾沫钉钉。今天啊，我是求大家，我不躲。四爷，别看。饭后啊，大伙儿回家一趟，跟家里人讲，现在答应我，我不信。家里人点头了，你们再来，交利钱啊，都多加2成。小六子，哎，四爷，回来娶媳妇啊，你还欠我一杯喜酒。哎呀，没问题，没问题吧？来吃饭。走，这就。哟，四爷！哎呦，我的好常四爷呀！哎呀，您这大驾光临，我有失远迎了，应该我到您府上亲自去问候啊。等你来把我轰出家门啊！哎，常四爷，这个“轰”字用的不好，谁不知道您常四爷是我们平遥城的老前辈呀？再者说了，咱俩打交道这么多年。我这人向来守规矩，我是怕我坏了规矩，惹人家常四爷不高兴。哎，四爷，今儿晚上的事呢，我已经想好了，咱们来个2家并成1家，过个肥年。等上元节一出，您那车队啊，该卖的就卖了。您好好弄2亩盐田，这才是正经事儿。这是4大横的票，把账销了吧。安天贵，老天爷在上面看着呢，我常四没有违约啊。验一下。四爷，这笔钱没有委屈你们啊？天底下活着哪有不委屈的？动您的笔吧。四爷，这是小号的余款，
和您之前的房契，其实早就准备好了。您想拿？那我就恭喜常四爷了。我提前给您拜个早年，祝您财源广进，生意兴隆。以后有用得着小号的地方，您吱一声啊。也希望你财源广进，多积点德。死之前啊，生个儿女。俗话说得好，坟是土馒头，人是馒头馅儿。活着的时候金山银海，死了以后连个上香的都没有，做个穷鬼，不好受。这。老爷，您消消气儿，手都凉了，消消气儿。渣子，我杀了你！我敢说是绝活，我要杀死他！还有那个旁边小子，一看就不是读书人的模样，不，他整了一副读书人的模样。我闻出味儿来了，他那个味道有点奇怪，去查查他。你赶紧去查！行。吉祥行天下，富贵保平安。吉祥行天下，富贵保平安。兄弟们，走吧！贵兄弟啊，想不到你第一次谈生意啊，居然谈成了。刮目相看。这一路上呀，我们要走很久，咱们好好的盘盘生意经。自当如此。希望这是最后一次出远门了。这个杨和尚画的还真不赖呀！我给了他5两银子，这人眼窝子浅，还一个劲的道谢。对了，东家，我还打听到一件让您高兴的事儿。这个人呀，姓古，叫古平原，从宁古塔那跟上来的。宁古塔，那可是我朝200多年的流放地呀！他莫不是……谁知道呢？宁古塔，为了这个风头就回来，管我现在手里打架，别
起张宝志！过了这个湖就好了。文过山坡在山坳里打劲儿，加把劲儿！不用了，不用了。这个开胃。从小就不能吃辣，就这点本事，还是在宁古塔练的。吃锅盔，到现在还不习惯呢。这个呀，老人说呀，是当初啊秦朝的军粮，那士兵们呀，把面和了水啊，拍出一块大饼，摊在头盔上，下面搁上火，直接烤熟，个头不大，吃起来啊抗饿。啊，所以叫锅盔。哎，像这些学问啊，书本上可没有。那是。老爹腿疼没有？没事。锤子，明天早上，你先派2个人去趟路。这白毛风啊，是停不下来了。路没有躺好啊，大队别动啊。那咱们走这么慢，按计划已经误2天路程了。人命是天底下最金贵的，路程耽误2天，抽鞭子有我呢，你怕什么？一心半点事都不能出啊！好，我就安排。狗大哥，我看你半天了，没敢招呼你。怎么，怕我跳下去啊？要跳，你在宁古塔边跳了，还需今日啊？睡不着觉，出来想想心事，想想将来的事。我知道了，你一定是在想你娘，自己在难过是不是？有时候道上风雪阻了，一个人坐在外面，我就常常会想起我娘。我对她记得很模糊，我只记得下葬的时候，她头发还是黑的。她是什么样的人，什么样的脾气，我问了，爹也不肯告诉我。你也同我一样，对不对？你是思念娘亲。我是老娘明明在徽州，但回不去，无法尽孝。他一人抚育我们兄弟2人，本盼着我科场扬名，谁想沦落至此。在宁古塔，每个人做梦都想逃出来，可真的逃出来又能怎样？天下之大，无处安身，有家难回，有国难投。想起小时候私塾里，先生每喝醉酒，总会唱戏，唱林冲夜奔，80万禁军教头，急走忙逃，顾不得忠和孝。如今想来，真让人痛生一哭啊！所以，你一定要接这个买卖，是吗？我很担心。你担心什么？担心我们到了科尔沁，你会留在那儿。你怎么会这么想？你瞒不住我的。我留在四爷身边，只能给你们招致更大的祸患。我不能只顾着自己啊！倘若你们这一次可以平安往返，也算是我报了他的大恩了。
哎，哪个要你报恩？你当真好笑。你怎么了？我去睡觉，你跳吧。啊？爹，这哪儿啊？我怎么不知道咱家有这么大个地方？这些个金银元宝是刚刚从官炉里面提出来的。这面墙大多是高丽国的大灯珠，和田美玉。这些都是药材。这还是你从宁古塔带回的人参呢。爹，您是不是有什么话要跟我说呀？古人讲啊，创业容易，守业难。这么多年，我一直跟你讲，好好的找一家店铺，学着做生意，不着急创业。只要把生意做平稳，家产守住了，传给子孙，那已经很了不起了。山西能不能不去啊？爹，您已经答应我，山西我一定要去。我现在不答应你了，我就不应该让你去宁古塔看那个热闹。那个逃出来的刘仁，一旦有人发现了你跟这种人来往，找御史上那么一本，转眼就是泼天的大祸。爹，您自个儿都敢违背朝廷体制，派船去关外买私货呢，现在都怪我和刘仁交朋友。所以我现在都在后悔啊！如果当初贪心没那么大，那多好啊！儿子，只要你老老实实的待在京师，不管你做什么都可以。啊，山西还是我去吧。爹，我要真的想像那些富家子弟，愿意整天提溜个鸟笼子啊，泡茶馆、耍钱逛窑子，我早就那么干了。可是咱家这些银子不是我赚的，您自个儿留着吧。山西我一定去。给我站住！好好在家里享福不好吗？生意做得越大，盯着你的人越多。等把你养肥了，拿刀子在你脖子上割那么一下，吃肉和血。我是人，我不是您养的猫狗。您知道手底下那些掌柜现在怎么看我吗？觉得我是二世祖，觉得我是窝囊废。您是李百万，长江以北的第一巨商，您怎么能把自个儿的孩子当窝囊废养呢？山西它不是个好去处，天底下哪儿有好去处啊？您自个儿都老跟我说呢，谁也不会给谁让路的。那这些银子他自个儿长腿跑咱家来的，爹，我这辈子就想学您，但您为什么老要把我往外推呢？孩子，你不是做生意的料，你不行。您除非是把我腿打折了，嘴给我缝上砌那墙里头，不然这山西我非去不可。跟上啊！前面有休息的地方。老弟啊，都准备好了。兄弟们，走黑水长，是咱们拿命跟老天爷换饭吃。走。
大家都记住，6个人在前面打前站，用木棍敲地面，能走则走，不能走就留路标。兄弟们，生死有命，富贵在天，吉祥天天啊，富贵保平安。哟吼天快黑了，都提提神儿，加把劲儿，过了这段就休息。打个架啊！哎呦吼！哎，弟兄们，歇歇脚啊！四爷，四爷，马春山给找的了！就让我拉住人啊！不要把人推进去！太早了，撤不了了，快叫人！车马分离，把马将撤了！快叫人！把马将撤了！叫人！叫人！快叫人！叫人！叫人！这哪会陷进去啊？出色儿了！小姐出色儿了！爹！月儿，月儿，爹！月儿，爹来救你！爹！小姐怎么会跑到那儿去了？小姐做工回来，估计早就迷路了。月儿，别怕，爹来救你！他不干，他不干！回来，回来！月儿别慌！顾兄弟，顾兄弟，顾先生，顾先生，当心啊，顾兄弟！放下！顾先生，慢些，顾先生，生气啊，顾先生！赶紧用胶带系绳子，系石头，快！快，把裤带系好了。月儿，月儿，你别慌，你别慌啊！把手给我，再近一点，手，快！不哭了，不哭了。你现在别使劲，要不陷得越快。来，别怕，来。没事没事，别怕，看着我，看着我。别怕，再不多看我一会儿，我一会儿沉进去了，可就看不见了。我知道。顾兄弟，月儿，坚持住！顾先生，快！放下来，放下来！就我最没用，我把你害了，我把你们都连累。别说这样的话。大不了咱俩一块儿死在这儿，一块儿死，有什么好怕的？黄泉路上还有个伴儿，一起说说笑笑，不是挺开心的？你们两个不要乱动，越挣扎陷得越快。月儿别怕，爹救你。帮的不够，
往上拿！让开！再找俺几个，快！顾兄弟，接着！撑住，顾兄弟！顾兄弟！顾先生就是先生，抓住！顾先生，小姐有救！顾兄弟，拉紧绳子，捆到身上。好像有救了。我问你个事儿，之前我是不是说话得罪你了，让你不高兴了？你没得罪我，我刚刚真的以为我要死了，你过来，我心里快活的要紧，就算死了，我也高兴。顾大哥，我以后再也不生你的气了，我们俩的命是长在一起的。这些话我没跟别人讲过。你也别跟别人说。我不跟别人说，我不跟别人说，放心，我不跟别人说。喂，你大早晨喝这么多酒啊？李三儿，醒醒！来，看看这是谁？看看。谁拿来的？这位山西来的朋友一路打听过来的。你认得？见过。什么时候？大年30在哪儿？平遥县城。你要撒谎，老子生姜了你！不敢。我的狗，我亲了的。已经报给上面了，要打走官面。我的三儿，我去哪？李三儿，我的狗我去哪？我的狗我去哪？抓住了，在这儿和你一起养马。兄弟，我的好兄弟，好久不见，你可来晚了，简直就是九死一生啊！能见面已经是老天爷赐的福气了。四爷，又见面了。刚才不是说了吗？九死一生啊！我长生天的府啊，只丢了一车货，其他完好无损。好，这会儿回营地，晚上好酒好肉伺候着。王爷在吗？我得先给王爷磕头问安啊。那可不巧，王爷刚刚带兵出征，跟西蒙的小汉王打仗去了。哦，走吧，走，别回家。
走！这。